好，我们休息了10分钟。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大象史，见为正，君子以恐惧修行。这个见就是平人，有一再的发生啊。因为这个雷啊，事实上不是那个雷一再发生，其实就是与人放的雷，因为有那个尾声，所以觉得那个雷是一串的，其实雷就是一声的啊，因为远处传来，所以隆，好像一串啊，一串的雷叫做见雷啊。但我们不管那个大自然的。我们就管这个卦，为什么说见雷？因为它2个，下雷上也是雷，下震上震的，震而又震的，啊，那震而又震这个意象啊，落到我们的，因为它是一个意象，落到我们的道德生活上来讲，也就是这个不断叮咛，耳提面命。啊，一方面表示这是很重要，但是你要小心啊。这行业那个一再叮咛呢，那个效力会递减，啊，边际效用急剧递减，也跟那个体罚一样，啊，所以我从来并不主张完全不体罚，但是体罚事实上呢，用的越少。效果越大，最大的就是呢，我没有说过打你，但是事实上一次也没打，他一直有那种威，摆在那个地方，打1次折旧50%，打2次现在25%，几次以后皮了，没有效啊。所以呢，这边的这个见雷只是纯因为它下震上震，就这么说。今天震卦，好，我们从这里有了什么样的典故呢？君子以恐惧修行。这边呢，这2个雷啊，就可以有一点点区分。第一个是外在的打击，我们也可以说别人的忠言、逆耳之言，让你不舒服的话。也可以说你现实中所做的事情踢到铁板，啊，失败的打击。可是紧跟着来的不是失败又失败，棒喝又棒喝。恐怕呢，第一个雷是外在的，第2个雷应该回到复卦。那你应该用内在的啊。这个孔子说：“吾未见能见其过而内自颂者也。”啊，这里面有2层啊，一层是你承认你犯过，承认就是你能见其过。一般人都是不承认，都是反驳、推卸责任，啊，那当然没有希望。那你承认还不够啊，承认以后就要顺着这一个。去做反省啊，就内自颂啊，你自己要去反省检查，那你才能够知过以后还要改过啊。如果知过而不改过，那个承认很可能是假的，用承认来堵住别人嘴巴，不许再批评我了，我都承认了，啊，这个或者说是。这个我作弊啊，对啊，我刚才作弊了，然后就了了，这个叫做无耻啊，这个不叫承认过啊，你承认不改了，对不对？这个厚脸皮吧。原来啊，你要知道，人为什么这个不肯承认，也是因为自尊心啊，因为你还没改的时候呢，别人挑出来很难为情。所以人这个时候不愿意的这个铺露啊，那也是
间还不知道的时候呢，他真的如意算盘是，他赶快自己改了，改了以后呢，才说，哎，其实啊，我3个月考作弊，或者说，我以前也是作弊的，但是我自从那次以后，我就再也不做了。已经改了以后，他有了尊严，就可以承认，因为我已经改了，那是历史成绩啊。如果还没改，那不是成绩啊，是正在进行时。承认会伤他的自尊，好吧，这也没错，那就赶快改呀。那你遮掩了，结果你又蹉跎，哎，既然别人不知道，那明天再说吧。结果只好人家第2次的打击来，啊，如果你都不改，外在打击一次又一次的时候呢，后来就会引发人的自我防卫机构，他就开始逃避，他不要听，忠言逆耳。根本的原因就是第1次的打击是有提醒，你没有顺着你的提醒去做反省，所以你的正来细细不会带来笑言恶恶，啊，所以呢，君子要有恐惧，引发他内在的自修反省。那这样所谓的见雷，啊，第一个雷是外在的雷，第2个雷是你内在自己的雷。好，下面我们来看这6个爻辞。初九，正来细细，后笑言恶恶己。象曰：正来细细，恐至福也；笑言恶恶，后有则也。奇怪，这个很少看到这个初九的爻辞啊，跟那个卦辞几乎一模一样，只多了一个后笑言恶恶。它的小象辞，这个跟彖辞也都几乎一样，啊，只是没有彖辞那么完整，还是攫取啊这个彖辞来构成它的小象辞。这什么意思呢？这表示啊，整个的卦的意思都集中在初九，所以初九非常重要。哎，那九四不重要吗？九四不也是吗？啊，初九是一个真，那上卦的九四不也是真吗？不一样。原来哈，人的那个心的受震动啊，是以第1次最有效。所以我们刚刚说啊，不断叮咛啊，就疲了。第1次的体罚有效，你再三体罚就没效。那么人的那个心灵的觉醒，乍见如水，降入于井，那一刹那皆有触涕恻隐之心啊。所以我们要晓得啊，就是觉重初心啊，就是或者叫初重。之后哈，继续来的啊，就开始不那么纯粹，啊，就开始有一些私心啊，或者是习气啊，或者说是现实的利害考虑啊，会跑进来。比如说我们走到街上，像看到有一个很可怜的人，啊，他那个屋子烧啦，或者说地震啊，这个土石流啊，只剩下他一个人啊，怎么善后啊？第一念啊，你真的觉得很有个冲动，要帮他，把口袋里的钱都掏出来啊。如果你是排第一，就给他了，
但是前面有一串的人在排队，就排了以后，哎呀，我这个钱好容易才存够，准备去买 iPhone 5，干嘛？现在都给他以后，我就重新存起，现在有点累了。再看，那前面已经很多人捐啦，其实也不差我这个。前面的都是有钱的，我是个穷学生啊，要捐也不轮到我捐吧？哎，说下来，然后后来就犹豫，就很多，可能是私心，可能是习气，可能是现实的利害考虑。所以第一念的时候没有这些。孟子说：“乍见孺子将如鱼，一定有出其政经，不是为了纳交于孺子的父母，也不是恶其生啊，就是个人性的发动。这人性发动是内政。那个孺子乍见孺子将如鱼的那种尖叫，是个外政，由外政引动内政。”是在第一念的时候呢，最纯净。再来就不纯净了。因此呢，我们要珍惜这个初衷，因为整个你能不能够正经百里啊，影响深远啊，就看你能不能掌握这个初衷，无忘初衷，无忘初心。我不免要想起我高中同班同学，建中精英班都是去念理工的。我大一去数学一转到中文系，念师范大学。我的同学呢，好些人也先来道贺，表示敬佩，意思就是说，他也不想念那个医学的工学，可是你有那个勇气，你有种。于是呢，同学聚会就说：“这样，我们去开工厂赚钱，给你去办教育。”很感动啊！不过到现在也没有任何人捐钱。时间过了就忘了，当初一种感动，当初一点冲动，是从良心出来，之后考虑就多了啊。所以他这边特别加个后效言恶，为什么加了一个后呢？意思就是说，并不是在初九的时候就有这个好结果，但是它是好结果的非常非常重要的发动。没有这个发动，后面都没有。不过有了这个发动，表示就有。意思就是说，这个正来兮兮是后来效言恶恶的必要条件。但是不是充分条件，就看你能不能够维持了。但如果没有，后面如果有什么好结果，那也不算怎么样，那个是死猫碰的瞎猫碰的死老鼠，那个是运气，那个不算数。所以当时急啊，当时急嘛，有这么一种心灵的觉醒，是一切道德事业的开端呢。所以它完全这个爻辞还多了一个后，小象是完全一样的。好，于是我们来看62，正来历，易上北，及积于9年，不足7日得。象曰：正来历，成刚也。这个正来从哪里来？从初9来。首当其冲的受正者就是62。所以正来62感受到这个力，因为这个震动是噼一下子的。猝不及防的，所以呢，那个惊动、震动的力量是
是很强大。啊，会是什么呢？义善备，义就是大义，义是树木是大，就是大。备就是他的财产，义善备就是严重的流失了他的财产。不过这些财产并不是真的财产，其实就是他的习气。他过去长期制约的、累积的，造成了他的那种自我防卫的机构，他的意识形态的壳，本来就应该要洗掉、要磨掉的，但是呢，那个茧已经太牢固了，不容易磨掉，需要来这个震一下。现在我们的震有很多方式啊，比如说那个什么肾结石、胆结石，要用超音波去震的啊，不免让我们想起王邦正老师的胆结石，把它震碎了。所以呢，你原来的那种壳震动，但是就它的那种当时候的习气来讲，这是损失啊。所以你晓得有时候啊，一个大难不死，为什么必有后福？他把你原来啊依凭的去支撑自我的那些这个条件啊，经过这么一灾难，完全给你扫光了，一无所有。一无所有，不见得是坏事了。他反而可以什么？重新再来，他反而自由，他反而可能有第二春。我倒想起我以前在教高中的时候，你晓得，第一年最累，每一篇呢那个文章都要去查资料、补充，然后分析它的内涵句子。那个教授他们写的密密麻麻，啊，第一年很辛苦，第二年就轻松了，就照那个教了，啊，第三年也教那个怎么教的，到后来虽然轻松，也没长进。所以有些教授20年就在那边讲，我有次这种经验。有时上课完以后呢，那个课本忘记带，带回来丢了。第一个念头，完了，怎么办呢？新学，第一年做了，第二年还有些补充啊，还有我这一本啊，我想问你，这样一想，应该回去先去演英语。所以第一下就觉得真的是很受震撼。可是真的丢了，真的找不到了，那能怎么办？最后也只好拿本新的课本来重新找资料，重新写感想嘛，分析嘛。虽然是辛苦，过完以后觉得比第一次好啊，好歹这几年还是有长进的啊。原来以前的可以依赖的，丢了以后没有依赖以后，只好重新回来。我们的创造性反而有机会重现。不要因为这样把我就抽掉。老师，现在都用硬碟在备份，如果硬碟不见就很恐怖。真的有时候这样的。我们那个写文章的啊。有时候，比如说，我现在喜欢用了300字稿子，600字有时候不方便，300字。好，写了1页300字，有这个有别的事情要去做啊，什么，然后等到写又来继续写的时候，刚才那300字那一张找不到了，怎么找都找不到，很奇怪。我们找了1个小时没找到，不要找了，你下来15分钟就再写一遍，
可是我们就是不想再写这个，觉得很冤。明明都已经写好了，最后去花2个小时去找了，这个人的心理嘛，觉得那个是很冤嘛。明明已经写了，为什么要再写呢？可是真的找不到，也不知道写啊。说不定再写一遍的时候会写得比较好。所以他第一个时间是易善备啊。这个时候他很惨的，很受打击，怎么办呢？这个时候你不要落井下石，啊，他那时候他有自我防卫，对于这个让他惨痛的，他不想回顾，他逃得远远的，逃到90，啊，因为不想回顾那个惨痛的经验。这时候你不足，你不要去追，穷寇莫追。一个人已经受那么打，意思就是说啊，他那个丢掉那么贵重的东西的时候，其实很多小孩啊，打破了什么珍贵的古董花瓶啦，或者说是刚买的妈妈给他买的什么电脑，他第一天就丢了啊。这个我儿子念高1的时候也买了辆新脚踏给他，第一天就丢了。其实孩子心里很受打击，很多爸爸妈妈就是不懂。还能爸爸，你们拍赚钱容易啊，这么贵的东西，为什么不好好看？他自己就已经很受打击了。你要这样来，他至少引发他的反馈。又不是我的过错，或者说我又没有叫你买。这个时候你很安静，勿主，不要去追，不要去那种去追究。让他既然离得远远，为什么呢？这个时候要离现场要远远的呢？好让他的情绪平复下来以后，他的真心能够出来。让他静下来的时候呢，他会好好的去回想，他会去思考。7日要过7天啊，他的真心会从这次的那个教训中出来。他会有长进，这才是好的。62虽然这个在这个卦里头，它不是一个主爻，可是它得位又得中啊。虽然因为以柔成刚，阴爻夸在阳爻上面，这是不好的啊，所以会受到一下子的创击。可是毕竟他是得位得中是中爻啊，他是有反省能力的。你只要给他时间啊，其实这个一次惨痛的教训给人带来的长进的力气，比读很多道理啊都有用。因为道理读完就忘记了。惨痛的经验一直留在那边，可是这个惨痛经验一定要转化为智慧，转化为长进的一个养分，它才会成为好的事情了。所以人有了这样后来的成长啊，这个后效也恶了，他以后长大过了几十年都会津津乐道。当年他受过什么样子的那个遇到过什么样的，可是我就是从天上过来。会感激，就叫七日德啊。象月正雷，后面他不解释了，光解释正来利。为什么利呢？因为成刚利，因为你以柔成刚，夸在这个阳爻上面。但是有时候人生就是很吊诡，因为这样的缘故呢，他反而有所得，不过要给他时间。好，63正叔叔，正行无形。象曰正叔叔，谓无当。叔叔就是那种很舒缓的、很柔软的。什么意思呢？因为他
我们还是在这边写个大的。因为这个63离初九远，它不是直接第一时间受到震动，不免有点间接了，所以那个震的那个震撼力啊弱，所以它感受不是力，而是疏。那个远方传来的雷声是越来越弱的，那就叫震疏啊。这个时候要怎么样才能够也有效果呢？就不能光靠这一阵的惊醒，也就是说，这不过是一些不大刺激的一些讯息的一个提醒而已，这要靠被震者的内在自觉去配合。这个就是说，震醒，你要顺着这个震，你自发的去呢配合，自发的行动去配合。才能够呢，没有过错、无形、没有瑕疵，不能说急，只能够呢无形，就等于说是无咎，仅得无咎无醒。醒本来就是那个太阳中有点黑子嘛，有点阴影的。为什么仅仅能够有这么起码的效果，还要你自己内在的觉醒去配合回应这种比较弱的提醒。他那个小象的解说，因为位不大，为什么？因为以柔居刚，不得位，又跟初九有隔。而且它又是一个静爻，更有了远离初九的态势，所以不容易受到初九的益处。也可以好比这样，你直接当面听到老师禅师的堂课，很有感受。虽然是被痛骂。也感动到这个痛哭流涕，听了很感动以后呢，回家去很想分享给家人，转述今天我这边听到了，哇，真的很感动。其实，因为经过转述啊，力量就弱了。除非听的人很用心，用自己内在的那种觉醒的心去听，才能够听得到这个转述的这些话语里头的意义，否则就没什么了，老生常谈。今天那个下午我到慈修高中去跟国文老师们演讲，一共只有10来个，讲什么就是重新认识孔子和儒家。为什么？因为他们都要去，现在高中都要教中国方式的教材，那有一个老师就问说，这个第一堂要上教这些，他们都是对孔子儒家其实望而生畏，要怎么引发他们的兴趣？在《论语》中选哪一章来教最好？先教。我说。这答案可不在我身上，在你自己身上，哪有标准答案？应该什么呢？你自己找一章你最感动、最有心得的，通过那章可以跟别人说你自己的生命故事的，那个最有效。原来
生不是因为那张《论语》感动，他因为这个老师而感动。这个老师讲出他一个生命来，就能感动。不是那张《论语》会给人那么感动，《论语》是死文字啊。这个就是说所谓的亲近啊。以前说亲近老师，你要直接的啊，所以远距教学其实是不够的。远距教学怎么样可以？纯粹知识。所以我觉得以后啊，这个什么物理啊、化学啊什么这些纯粹知识的，也真的，全台湾只要一个老师就够，全部在电脑上拼开了啊，对不对？因为是最棒的老师啊。那其他老师是干哪去了？我觉得那种生命德性的是要一对一，要少数的。一个老师教5个学生就已经很累了，要陪伴他们，所以应该大部分的老师去做人事，那种最会讲的那个老师去做经师1个钟头，因为有网络可以远端教学，但是人事不行，他要面对面相处，你才能感受到他有生命的热力，他内在的那份爱。好，94，震碎泥。象曰：震碎泥，为光也。泥就是一脚踩到烂泥巴或者流沙，好，寸步难行。比如说这个震啊，陷住了，不利落，不是霹雳，就是很含混哦，没有效果。为什么没效果？就是因为啊，绝重初心。我第一个震有效，震而又震的第2震没用。就我们刚刚说，这个时候呢，人的私心、人的习气、人的现实利害考虑会渗透进来，就像那个泥巴一样，把它陷住，把它拖住。所以不能靠94，只能靠初9。所以为什么初9的这个爻辞、小象辞跟卦辞、彖辞一样，强调初9的重要，94就不行了。你看这个解释也非常简单，为什么？所以你未光也，就是说无形啊，光是光大。这个等于说是被绑住脚的，跑不快啊，像那个什么2人3脚的比赛，跑不快的啊，因为有侧轴啊，有那种拖累啊，未光。好，如果94没有用，那65怎么办呢？62很有得意。是因为初9，那94无效，那65怎么办呢？啊，你看，6震往来，利，义无伤，无丧有事。象曰：震往来利，为行也。其事在中，大无丧也。跟62有点像哦。62说震来利，他说震往来利，他不是来，而是往来。往来就表示说，第一，他不是出震，他是震而又震。第二，这个震而又震的震不是外面打雷的震哦，它有自己内在的震。
所以这个力不是外面的沉重打击的力，是他内在反省的力。换句话说，经过初九的这个震震动这个62跟65虽然不是正印，因为不是一阳，但是位置还是硬的这个5虽然不得位，至少还是得中啊。经过这个第一波的时候呢，阴已经不纯然是阴，它有些德性，它已经用了一些好的习惯替代坏习惯。好的习惯其实就已经不纯然是一个习惯，更不能说是习气。比如说，他有反省的习惯，吾日三省吾身吾日三省吾身也是正而右正外正正而右正会疲，内正正而右正才会真正的有进步所以这个力是内在的力，所以65不是62，完全要靠初九。65的时候呢，也不靠94了你虽然你的正是很模糊的，已经足以了引发他的内在的反省，所以呢，亦无上，不是亦上备亦也是个副词了，说它无上其备，无上其备，所以它不需要经过正来细细然后笑言恶恶，没有经过这个历程。这个可能是他一点点的外在的一个刺激，外在的一个讯息，足以引发他自我的内在的那个反省系统的启动。有事有什么事？有内在自省之事。所以这个时候呢，65已经是可以靠自己了，不必完全靠那个外来的这个言师的伴和。所以象曰正往来力，为行也。他解释那个力，是指他自己的为行。为行就是有一个很警惕的就是所谓众日前乾，中夕惕惕很谨慎的、很认真的去处理他的言行。所以力是指的这个力有事，什么事？其事在中，中就因为它是中爻其事在中就在内这个是什么事？是他内在的不断自我反省改过的事。因为有这个内在的反省，所以呢才会大无上。原来62的上是上了他原来的坏习气的壳震碎，现在的无上是由62到65慢慢累积的他自己的是真正的美好德性既然它是因，是个结构性，它今天也形成他自己的生活的规范一个好的生活习惯他能够呢经常的吾日三省吾身，这个部分呢不但不会丧失，而且还会呢不断的增强这是65。好，至于上6呢，正所所，是决绝，争凶，正不于其垢，于其不就，温垢有余。下曰正所所，终未得理，虽凶不就，未于戒。
正所所，所所就是那个神气非常的居上的样子啊。这个就所就是萧索的所啊。这个正啊完全无效，为什么？离它很远啊，离九世远，九世已经没用了，离出九更远。所以这些正，不管是内正还是外正，对他来讲都是很远，没有什么效果。因此呢，视曲是经世脉，瞪大眼睛啊。正所所视曲，都表示什么呢？就是有一点点不知所措，甚至有点正啊，可是不足以引发他的这个觉醒啊，或者说是自修。那这个时候有点进退失据，有一点点不知道怎么办。如果你还是很鲁莽的去做些什么啊，这个英文常常会说，在这个情况中我一定要做些什么啊。其实盲目的去做不如不做，道家叫无为。所以说一定要做些什么，不需要这样啊。这个凶，你的版本是不是就是吉凶的凶？我的版本是凶恶的，是那个是这个凶，凶恶的凶。你们的书是这样吗？是。那应该是这个。对啊，真凶。那除非怎么样？除非正不于其功，功就是自胜啊。像这几个字意思都一样的，亲啊、自啊、我啊、功啊。都可以连用，亲自、自我啊，公自，公自后而我者与所以这个全部都是我的意思啊，亲自、亲力亲为啊，公自后，这个都可以连用。公就是自我，这个自我是什么？自己这一体，也就是说，都是善卦。也就是说，他承受的是自己这个话题所带来的正，那就是九世的正啊。正不于其功，除非你不要管九世的正，为什么？因为九世是正睡迷呀，也就是说，它的那种讯息是模糊的，因为模糊，你没有能够有个明确的这个指引，或者说惊醒，你就不晓得这个正什么意思。所以你要照了它去的时候，你就有点左右为难，进退失据，你就会正所所视曲啊。为什么这个讯息不明确？有朋友对你的上次做的事情有点意见呢，但是什么？你看他表情了。那到底你人也没了，你说也不错了啊。你到底觉得我错还是不错？你有觉得不然我就直说吧，没了，这个你误会了啊。因为这个人，这个朋友不够有质有量啊，他怕什么？有些包装，有些曲折，就除非你不要管它，你管它以后，你就回下去左思右想，你就不晓得到底你要我怎么样？你应该怎么样呢？于其邻，邻是指的初九，为什么是邻呢？因为这两个都是同一个位置
都是阳，啊，都是这个三泡脉里头的初阳，啊，所以你不要听他，因为他已经震碎你了，你要听他的，虽然远，啊，你还是可以呢，与其比较近的模糊讯息，不如你找个比较远的明确的讯息。有时候我们做一些事情有点自己不晓得对还是不对，我们到处找人问。你觉得我这个事情做的怎么样？哎，你要晓得，你要找谁去问？要找一个质量的、中性的去问，他会跟你说实话。啊，所以呢，这样才能够无咎。可是婚垢有言，婚垢是指的酒肆会有点不舒服，因为他们是同一个位置啊，同体的，不是同位，同体，一阴一阳，所以有夫妻的意象。啊，哎，你家里比较亲近的人，但是他是一个不爽的。不直爽，说话真吞糊涂的，结果你就不找他问意见，找很遥远的人问意见，比如问曾老师的意见，他会不高兴。有言有什么言？有愿则之言。但是象曰：真所所，终未得也。啊。虽凶无咎，未明戒啊。中未得就是听这个讯息没办法找到他内在的那个主张，因为这个讯息模糊啊。虽然凶，还能够无咎，是你能够及时不要听你的亲近但是模糊的啊这个讯息的建言，你不如去找那个比较远但是是明确的讯息。这个我的演讲什么的，常常都是女性居多，有时候我也有点察觉，有时候他们的心声不大爽。有些女性说：“我把你的书推荐给我先生看，他看都不看，你千万不要。”他已经不爽了。你不来听我的话，我是你丈夫，你还听别的男人的话，还叫我看那个别的男人的书。老师，男人天生是爱面子的动物。这是他的罪孽，自尊心会过去，这个婚垢有言，对不对？好，这个真卦，我们看到虽然是一个真哦，真的是有距离啊、关系啊、远近亲疏啊，你那个真的效果，你的讯息明确不明确，效果有好有坏，也有这个考究。好了，今天我们言的7分钟这个讲到这里，下一次我们讲这个看后。好，请。经理。